哎呦，我带了一首歌曲，这是国歌。人潇洒，心温存。若有意，思无情。不知他家何处，不知他何姓名。叫我坐立难安，泪不宁。看到我就睡不着了。唱不下去。新竹明德镇，家住北京城，20岁还没定过亲。嘿，你来做什么？我爱上酒家人，我进了酒家门。点歌机不在家，今天不卖酒。嘿，卖酒的风景好，比酒更迷人。我们卖酒做营生，不懂爱也不懂情。为什么这里人睡不宁？你说爱又谈情，春日是什么心？再有不安分，我送你去家门。阿牛，别胡说，快去扫地。哦，好了好了。说什么好人心，原来是假正经。人家的手帕给你涂得满天星，满天是假人称，皇帝提的是皇后兄弟皇帝的爸爸。当真真，欺君罪，罪不轻。店名叫龙凤，难道不欺君？我们龙凤店远近都知名，皇帝都不管，我劝你少费心。不必提龙凤，还是论婚姻。你貌美丽，你心聪明，一见就倾心，再见就钟情。你问雨，我带你进京城，我和你双双对对配龙凤，神功上愿独成分。我一见你就讨厌，再见你更伤心。你要带他走，我就跟你一起走。别以为美龙真上好气人，我们龙凤镇手里最严明，我担心手一轮，不敢留客人，还是哥哥回来再上门，再上门。金细细小朋友说丢茶杯啊，说唱那么烂，因为给他光以小朋友。我们没办法，我这个歌哈，几年才唱一次呢，所以就这样混混就过去了。现在朋友问阿红那不来啊，阿红那小龙杯那不快了。阿红那没来吗？哎呀，
阿红阿红还未来吼，8月还未来啦，即嘛是金喜。金喜嘛，还未来。金喜是有来啦。小妹妹，佫一个大姐啊。啊，这个带金带出来啊。无啦，金带出。免啦，真免啦，佫无人呢。无免啦，真系使用过来，无佫什么？佫什么歌啊？哇塞！佫什么小放牛好啦，小放牛好啦，小放牛。如果大牛，我们就来放一个牛好了。小放牛我袂晓唱诶。你这不是咧台语诶？对啊，国语哦。国语啊，什么放牛嘿啊？好，安尼好，我找国语。你莫找对英文我无多。这金丝是讲上人你安尼咁袂晓唱。有了小放牛。好，小放牛。然后放牛可能会啦。我唔知呢，我唱看卖。这敢是这首。3月你来，敢是这首？马紧，不要笑。桃花红，杏花白，随杏花儿开。又只见那芍药牡丹全已开放，一对儿咿呀嘿。荒草坡前见一个牧童，头戴着草帽，身披着蓑衣，手拿着胡笛，口儿里吹的全是莲花来，飞得儿咿呀嘿，童哥你过来呀，我问你，我要吃好酒到哪儿去？买呀一对儿咿呀嘿。童哥，我开言道，我尊神啊，你可能你过来 OK 我这哪里呢？用手一指就难指北指，前面的高坡有几户人家，杨柳树上挂着一个招牌你可能呀，你过来。你要吃好酒，就在杏花儿村来呀，一对儿咿呀咿呀嘿。你要吃好酒，就在杏花村。这首头一介绍呢。我讲的小放牛不是这个，结果是你调呢？哎呀，我讲的放牛不是这首呢。金丝是你刚刚按迄个哪里又要叫倒手安尼？可能吼，等你无用，无你给我找一个对唱歌紧，我找一个。对，傻瓜鱼野鸭头几号？好啦，傻瓜鱼野鸭头啦，傻瓜鱼野头，傻瓜鱼野鸭头，6个字。6个字，6个字。嘿，6个字。伊不较紧，伊点较紧呢。金丝也紧，你个是点唱机已经脑袋已经那样。反正那个傻瓜那个傻是很多笔画啦。傻瓜丫头啊，那无金丝有的我看到了。几号？哦，1676。你描述还有吗？没要紧，我那个加了。这个好啊，偌方便。人伊比你较紧嘞。有影哟。那最好诶，不过我看是1676呢。你这试了看嘛是毋是啊？你个试了看嘛是毋是啊？因为有啦，对啦，好啦，因兜的电歌机可能做侪台。伊偌厉害，你毋知？你看者看描述呢？哎呦，我们来当一个傻瓜丫头哦。傻瓜，青草坡上有条大黄牛，
黄牛背上有个野丫头，叫声丫头你走过来呀，哎呦喂，你替我来把田种啊，我给你来放牛。青草树上有朵大黄花，黄花树下有个大傻瓜，叫声傻瓜，你走过来呀，哎呦喂，你替我来把牛放啊，我给你来摘花。丫头，你撒什么野呢？咦，傻瓜，你骂什么人呐？哎呦，你这么凶啊！你不叫丫头，不会把你骂。你不叫丫头，不会把爷杀。我叫你一声好姑娘呀，姑娘喂。我叫你是好哥哥啊，哥哥啊喂。青青河边有位好姑娘，姑娘身边有个多情郎，叫声情郎你走过来呀，哎呦喂，我们俩永相爱呀，相爱永成双。丫头，你撒什么野呢？咦，傻瓜，骂什么人啊？你不叫我傻瓜，我怎么会骂你呢？不叫傻瓜，不会把你骂。你不叫丫头，不会把爷杀。我叫你一声好姑娘啊，姑娘喂。我叫你是好哥哥啊，哥哥啊喂。青青河边有位好姑娘，姑娘身边有个多情郎，叫声情郎你走过来呀，哎呦喂，我们俩永相爱呀，相爱永成双。相爱永成双，永远成为香郎啊！我们永远都是双人，这个双人用很久了。我还记得应该以前呢，雅虎的时候有一个朋友，他帮我们取的。哦，对，一共香郎诶啊，然后就把我们定在那里，叫香郎。我们但台新不是安尼，咱台新有个别的名字，可是后来也是觉得不错啦。啊，山顶朋友，你无看一个丫头甲傻瓜在名唱歌呢？嘿呀，哎呀！啊，若要唱歌进来哦。嘿呀，金喜喜咱无报名。金喜喜哦。是啊。金喜喜你袂使呢哦。你安尼现在两个人袂使哦，你要起来斗阵的，我当活歌。嘿。